大家好，我是龙川武装青年乐团。今仔日，阮对我，我对处理出发，载着阮妈妈，载着我一岁外的囡仔，啊，甲阮妈妈甲我一岁外的囡仔送去太平阮阿姨因家。那我刚听到秦贵的发言，讲到他有两个一岁多的儿子，他为他的孩子站到这边来，我把赛道留落来，因为即马伫阮阿姨因家有四个大人咧顾迄个囡仔，就为着要让阮两个人会当来遮演唱，为着要让阮两个人会当来遮听陈柏伟。所以，我毋是干那为着柏伟来徛咧遮，为嘛为着我一岁外囡仔，为着阮兜遐四个大人，佮为着愈来愈侪、真侪、真侪台湾人民佮台湾土地，我希望咱后一代，佮后一代，咱的台湾社会会真正走入真正健康的民主。所以这阵袂当输，但一定绝对爱甲保卫留咧民法院内底。大家讲好不？好哈。真正有囡仔以后感受足深的，随时拢会流目屎。最后一条歌，吹啊吹，吹咱这块土地上的历史、记忆、生活，咱共同要找找咱，把咱的民主顾好、顾掉。咱真无简单，渐渐啊找当来民主，顾好、顾掉，好不好？吹啊吹。追啊追
阮家啊做啊做，做啊做，就是了公妈听咧话，行啦行啦，要行去倒，只剩一对破碎老厝兄。谢谢，恭喜龙城不动心人。